孩子甲流别硬扛，这一药一穴家长们要记好了。最近开学叠加流感高发，很多孩子都中招了，不是发烧跑医院，就是咳嗽咳个不停，还会咳浓稠的黄痰，吃了一堆的消炎药，症状还是不降好。中医提醒您，千万别硬扛，还得用的药。家长们呢，一定要记好这一药一穴。第一个呢，首先呢，咱们可以给孩子对症的用抗病毒的中成药，比如小儿肺热咳软口服液，它呢是由麻杏石甘汤、白虎汤等抗疫名方加减化材而来，不仅能够清热解毒、宣肺化痰，还能够抗病毒。那不管孩子是外感风热、热邪犯肺引起的咳嗽，还是病毒感染引起的发烧、咳嗽、痰黄、嗓子肿痛的情况，都可以用。而且呢，小儿肺热咳软口服液也是咱们国家卫健委流感诊疗方案的推荐药物。那对于多种常见呼吸道病毒有明显的抑制作用，那包括甲流、乙流等等。第二个呢，平时呢也可以给孩子按揉一下太渊穴。太渊穴呢是位于我们腕掌第一横纹上啊，咱们用手摸到有脉搏跳荡的地方，它是肺经原穴。按摩这个穴位呢，可以理血通脉、宣肺平喘、清泻胃热。咱们也可以把两个手的太渊穴呢这样靠在一起啊，相互的摩擦，每次呢1到2分钟。家长们都记住了吗？